当今社会的生活压力如果让你喘不过气来，那我们来讨论一下，如果未来世界只需要骑单车就能换取一切生活所需，你是否羡慕这种生活呢？小黑生活在科技高度发达的未来世界，每个人都住在被电子屏幕包围的小房间里，他们整日被电子游戏、娱乐、低俗节目包围着，日复一日靠骑单车为整个社会提供电力，并以此换取里程数，再用里程数进行虚拟消费。如果你因为肥胖而蹬不动单车，那只能沦为干杂活的下等人。电子屏幕几乎完全包围着他们的生活，洗漱时、工作时、休息时，抬头就是电子屏幕，并且不时会跳出选秀节目或色情节目的广告。不管是观看还是跳过，都需要消耗里程数。如果你闭上眼睛，屏幕会发出警告提醒你继续观看，所以你无法拒绝观看。直到有一天，小黑遇到了心动的人，这个女孩叫小爱，因为在面无表情的人群中她显得格外的真实，随后又听到了她美妙的歌声。小黑喜欢上了小爱，并且搭讪她，建议她上选秀节目，但小爱说门票需要1200万里程，自己并不够里程数，也没有自信能胜出。小黑看着周围这虚拟的一切，渴望小爱能给她久违的真实感，承诺自己花钱送她门票。此时门票涨到了1500万里程，小黑还是咬牙买下并送给了小爱，获得了小爱的一个飞吻。买完后里程数所剩无几，第二天小黑陪着小爱来到了选秀现场，上台前工作人员给了他一瓶我认为是迷幻水的饮料。小爱歌唱到一半的时候，评委按了暂停键，并说我们的歌手已经足够多了，我们现在需要的是艳星，你愿意脱衣服吗？现场传来了一阵欢呼声。评委又说，你的脸蛋盖过了你的才华，男人想得到你，女人会恨死你，你站在这里让男人们都充满了幻想。随即现场观众又是一阵欢呼声，这时候女评委也抓紧附和，如果你愿意，我们会给你单独开设一档节目，单独让你表演。这下把现场观众直接带向了高潮。被无数个娱乐节目摧垮的人们早已失去了思考能力和辨别能力，他们欢呼雀跃。小爱在台上听得几乎傻了眼，眼泪都快掉下来了。小黑听不下去了，试图上场去拉回小爱，却被工作人员强行拉走。评委接着又说，你以后再也不用登车了，哪怕只是一分钟，我们可以帮你成为巨星，不要在乎羞耻，在乎别人怎么说，这些我们都可以应付，你会永远快乐。小爱小声地说，我不想。话还没说完，评委就打断了他。听着，你这样我就不高兴了，成千上万骑单车的人为这里的聚光灯提供电力，而你却站在他们赐予你的灯光下犹豫不决，你了解吗？或许你真的就注定该骑单车，因为你根本不想从车上下来。小爱轻声反驳说，我想下来。评委紧接着问，你想好了吗？观众席上一片整齐的呼喊声。艾比轻声说了句，好吧。全场一片欢呼呐喊，评委们激动地纷纷站了起来。这时的小爱眼泪已经流了下来，甚至女评委也流下了激动的泪水。这泪水像是为一个历经千险终于实现梦想的人而流下的激动感动的泪水，是不是讽刺至极，体现了娱乐时代的底线，那就是没有底线。仅仅一个表演的功夫，被评委们带领的这群猛兽就活生生吞噬了小黑心中最美好的东西。群体盲从的警钟是不是该从我辈敲响了？小黑为了小爱花光了所有的积蓄，现在他不能划掉任何自己不想看的广告了。可偏偏小爱大红大紫，每天屏幕上充斥着他的裸体节目，或者和男性做着令人作呕的动作。小黑控制不住自己，他愤怒极了，疯狂地砸碎了屏幕。他要复仇，他要控诉这个世界的体制。他拼命地蹬着单车，牙膏只用一点点，食物吃别人剩下的，不知疲倦地蹬了2个多月，终于攒够了1500万里程。他第二次购买了入场券，这是为他自己购买的。小黑把击碎屏幕的玻璃藏在身上，他要破釜沉舟，要用自己的方式向这样的世界说不。他拿着空瓶子忽悠了工作人员，谎称喝过了这瓶水。他站在了舞台上，头脑清醒，跳起了肢体夸张的舞蹈，观众席上尖叫声不断。就在最热烈的时候，小黑突然拿出玻璃刀，紧紧抵着自己的脖子，并对工作人员说，我是认真的，让我把话说完之后随你们处置。见到这情形，男评委恶狠狠地说，你倒是给我死死看，在我面前撒野，我发誓会把你揍活，再亲手剁了你这颗猪头。现场观众一片骚乱，甚至有观众叫喊快动手。小黑说，在你们眼中我们都不是人，我们都是傀儡，傀儡越虚伪无底线，越能得到你们的欢心，因为虚伪才是需求，才能满足大众的胃口，我们只能接受这个，我们无所适从，除了看傀儡选手作秀，就是买狗屎商品解闷，还有什么梦想呢？你们给不了我们真实又美丽的东西，我们的感官早已麻木，很可能会被真相呛死。无论你们发现多么美好的事情，都要将其撕碎，碎成一小块一小块的，
然后经过夸大，经过包装，经过无数次机械化的过滤，直到一切都变成毫无意义的噱头。小黑发泄完了，他满头大汗，浑身颤抖，然后现场一片安静。我们可能会想，应该会有观众出来支持他，哪怕是一个人一个掌声，然而都没有，现场死一样的静寂。品维打破了这种禁忌，他用极富感染力的极具特色的表达方式说，刚才你的表演毫无疑问是节目开播以来我在这个舞台上见到的最发自肺腑的表演。话音未落，引得几秒前还死一般寂静的观众阵阵欢呼和尖叫。小黑满头大汗，呆呆地看着人群不知所措，看来这个世界的人已经不会思考了，不管一个清醒的人多么努力地去呼喊去叫醒，他们也无法感知，难以体会。深陷娱乐漩涡的人们显然已经丧失了思考的能力，只会盲从地跟着评委走，这种真诚的表达俨然成了异类，成了被嘲讽娱乐的对象。评委接着说，我知道在你眼里我是个坏人，不过你听着，我了解你的立场，我喜欢你的表演，我很想再听到你的演说，我可以给你开一档节目，你可以继续用这种风格演说，又是和小爱一样的套路。女评委连连点头说，我一定会看，这真是充满了激情。另一个评委接着说，他说的没错，你一定能爆红的，伙计，抹脖子这招玩漂亮，你觉得怎么样？时长半小时，每周两次表演。观众一片欢呼，鼓掌，呐喊，叫好，接着又是整齐划一的同意，同意，同意。评委的套路一贯如此，什么都不谈，就谈眼下的诱惑，煽动众人，营造让你不得不服从的压迫气氛，目的就是让你接受他们对你的安排。斗争和反抗全都失去了意义，就算你清醒也无法从中挣脱。小黑终于明白，他对抗的从来都不是三位评委，而是所有的人。最后他成了最新的脱口秀宠儿，成了万众瞩目的明星，也从底层的小房间换到了上层的大房间，眼前有了更大的屏幕，没有了令人反感的广告。但这难道不是另一种假象吗？这种娱乐至死的时代，评委们只要带领一群听话的观众就可以轻松地获得成功，无论你如何清醒，有没有喝迷幻水，你一样会随波逐流，成为这个体制规则下的一员。这让我不禁想到了我们当今的世界是否也在这条道路上越走越远。对此您如何看待？我是七七，我们下次再见。